王鹤棣苍兰诀不敌赵露思星汉灿烂月升沧海。中国将在2022年推出很多电视剧，其中一些非常受网友欢迎。近日，根据猫眼热度、德塔文电视剧景气度指数和 Vlinkage 电视剧播出指数，华语媒体统计出2022年4月至9月2季最佳华语剧集前5名。冠军由刘亦菲和陈晓的《梦华录》获得，亚军出乎意料的是王俊凯和张译的《重生之门》。近日，备受好评和讨论的虞书欣和王鹤棣的《苍兰诀》仅获得季军。第4名是赵露思、吴磊的《星光明月出海》，第5名是杨紫、程毅的《沉香如屑》、沉香重华。最近热议的任嘉伦、李沁的《败亡》，程毅的《底线》，虞书欣和张彬彬的两人的小森林都没有上榜，因为3人的播出日期上面列出的剧集都是5月以上10部，除了6日刚刚结束的《拜托你》，其他2部还在热播中，所以没有纳入统计。星光璀璨、明月出海和沉香如屑、沉香重华的粉丝对上榜结果表示不满。不过因为前者56集，后者59集，以平均热度计算，自然没有单日最受欢迎。贾跃亭的人气让人眼花缭乱，开播后期又遇到了《苍兰诀》，因此排名相对处于劣势。刘亦菲、陈晓主演的《梦华录》被评为2022年剧王。该剧在6月初首播时就创下了坐上27日收视冠军的骄人纪录，也是刘亦菲12岁的电视剧。服装、场景、道具都很精致，再加上陈晓的好作品，凭借自己的演技，从开播开始就获得了很高的关注度和话题度。刘亦菲饰演的女主赵盘儿被高中3花未婚夫悲惨抛弃，但她不仅没有放弃追根究底，反而和2个朋友开始了新的事业，并结识并爱上了陈晓饰演的顾千帆。支持成长被称为今年最励志的女性成长剧。第2名是王俊凯和张译联手的烧脑悬疑剧《重生之门》。该节目自4月底播出以来一直不受欢迎。张译的演技毋庸置疑，但不少网友对流量偶像王俊凯的演技持怀疑态度。王俊凯饰演的主人公庄文杰对父亲的死存有疑虑。为了查明真相，他不得不与文物犯罪团伙和警察进行斗争。少年时代，他在善恶之间徘徊，完全靠张译饰演的警长尽力将他绳之以法。途中，庄文杰之谜最难解。王俊凯前期被嘲笑演技年轻，只会演帅。不过演技逐渐提升后，转为流量和口碑，最终该剧成为王俊凯的代表作。更多的网友不停地敲碗开始拍摄第2季。第3名是虞书欣和王鹤棣联合主演的玄幻古装剧《苍兰诀》。虞书欣和王鹤棣因为主演《苍兰诀》而走红，两人摆脱了之前的恶名，成为了流量演员的行列。该剧的服装和布景精美，故事保留了古代木偶剧的甜美精髓。男女主演技到位，大魔王、兰花仙子角色演绎到位，演绎了好女孩以爱赎坏男孩的经典言情小说情节。于是，流量明星、爱情剧常胜军的赵露思在首播就败下阵来。吴磊的《锦绣星寒》《明月出海》，还有杨紫和程毅的《沉香为屑》《沉香种花》，然后热度不减，可以说已经跌破了外界眼镜。赵露思、吴磊主演的古装爱情剧《星汉灿烂月出海》获得第4名。该剧首播的时候，恰好是赵露思被骂最多的时候。她在上一部与杨洋合作主演的武侠爱情剧《世事世界》，网友一路骂到底。吴磊还因为继胡歌出演了宫廷剧《琅琊榜》和刘小飞，另外还有他和迪丽热巴主演的古装剧《长歌行》参演了赵露思。此外，作为童星，他也没有其他代表作品。繁星点点、出海之月翻拍成赵露思、吴磊。他们演了一个自卑的小女孩爱上了背负家族报仇的年轻将军的爱情故事，也让外界第一次对他们的演技给予了极大的肯定。第5名是由杨紫和程毅联合主演的玄幻古装剧《沉香种花》。该剧是杨紫和程毅的作品，两人是古代木偶剧的常胜军，他们在播出前就寄予厚望。虽然从开播到最后骂声不少，但是小仙师经典虐神爱神。心动的故事还是征服了很多观众，人们越骂他，他们就越喜欢他。
2022年，她在最受撞击的电视剧中获得一席之地。赵露思的新剧《不能偷偷摸摸》火了陈哲元，她与鞠婧祎合作主演，见似争夺名次，引爆粉丝撕逼。中国演员陈哲元和赵露思正在拍摄青春暗恋剧《偷偷摸摸》。最近突然传出他在业余时期不尊重女性的消息。出道后，他强迫女演员的手抚摸自己的腹肌。张翰第二，粉丝却站出来吐槽，称这些黑料都是因为他和鞠婧祎合拍的《仙剑奇侠传4》，惹得双方粉丝泪流满面，彼此狠狠地打了起来。女人的粉丝都在挖陈哲元黑历史，是因为他出道前的第2年言论。男方粉丝骂鞠婧祎演技差是木美人，但对于这场粉丝大战，不少围观者却是讥讽：两个都不红，你争什么？《仙剑奇侠传4》已于6月中旬完成，但从开拍到拍摄完成，官方并未发布任何新消息或任何宣传动作。他和压轴的女人都在 C 位。他的粉丝认为鞠婧祎是剧中最重要的演员，但整部《仙剑奇侠传4》其实都是以男主为首的故事结构，所以才登上了拍摄预告名单。陈哲元的名字排在鞠婧祎之前，而且拍完电影后，网上传出陈哲元是优先考虑的，而且他也在他之前的演员名单上。他一直认为他的偶像是第一《仙剑奇侠传4》女粉丝。对此大发雷霆，他不仅挖了男人的黑料，让他因为过去的言行而陷入性丑闻，还威胁鞠婧祎要关闭粉丝群，以正视粉丝的众多需要。鞠婧祎的粉丝提出了多项要求，包括顺序一定要明确，只接受第1名，生意要有底线，起诉黑粉，找专业经纪人合作等等。此外，还对陈哲元的排名表示不满。在鞠婧祎之前，他也曾借这件事吐槽了由来已久的对经纪公司的不满。原来，2019年12月，美妆博主菜花王在活动现场分析鞠婧祎的妆容和装扮，仙气十足，指责对方涉嫌盗用肖像。后来2审败诉，成为微博圈的笑话。奇怪的是，经纪公司在一旁看着黑粉骂鞠婧祎的言论。另外，鞠婧祎这几年的演艺事业也不是很好，没有代表作品。去年主演的古装剧《建安传》被一路骂到最后，种种行为让粉丝们吐槽了很久，这次又要爆发出来找借口了。对于鞠婧祎的粉丝挖陈哲元的黑料，粉丝怒斥：什么脸，演技差的木美人排第1，只是一个漂亮的草包演员。粉丝想欺负人，先想想你的偶像水平好吗？女粉丝轰炸逼妹子摸腹肌，根本就是张翰的秒杀。鞠婧祎的流量源比你好，为什么你是最好的？旁观的网友调侃：吵什么？两个都不红，争什么？也许是因为他们都是 C girl 才会为了这种事情而战。如果继续吵架，剧情可能会被隐藏。杨紫曾被质疑整容，关闭滤镜后，这个造型绝对自然。自从出演了多部经典影视作品，杨紫的演技就备受好评。她还出演了一部关于白蛇的传说，据说白蛇镇定如霜，香蜜沉沉。在那之后，人们认为她的演技是一流的，尤其是她的哭戏。他们认为她非常善于理解别人的感受。熟悉杨紫的人应该都知道，她是一个性格开朗、豁达、乐观的女孩。此外，认识她的人会意识到，由于她积极的性格，她已经是一个独立世界的一部分。杨紫之所以能在好莱坞取得成功，要归功于她在各个方面都非常努力的能力。从18线演员到现在的巨星，她的努力无人能及。不过，她还不能像贤杨紫那样拥有精英血统，这很难实现，也很少见。当她被问到很多问题时，她感到很难过。她也明白生活的艰辛，这让她感觉更糟。杨紫因为长相走红，经常被连江传闻，人们经常怀疑她年轻时是否整过容，但实际上她没有。至于杨紫为什么这么美，原因是多方面的。例如，过滤器和美容产品已经存在了很长时间。不过，杨紫的18变多半只是她的美貌。当网友晒出杨紫妈妈的照片时，纷纷形容她自然美。原来，她的父亲是一名消防员，而她的母亲是一名声优。杨紫的妈妈为甄嬛的传记配音，也是她老公的妈妈。照片中可以看到杨紫的妈妈，照片中的海燕看起来也超级年轻漂亮，母亲和女儿都有相似的特征。
杨紫的妈妈和女儿一样漂亮，她有着一张甜美圆润的脸蛋，但只有一个方面缺乏活力，杨紫的矜持。虽然随着时间的推移敞开心扉，但在气质和气场上，杨紫还是和妈妈不相上下。任何女儿都必须和母亲一起来，而且往往都是好人。你怎么看？如果你也喜欢杨紫，欢迎留言。